是水滚茶凉。他们这么写的吗？水管茶茶凉，我还凉嘞，哎，凉，还挺会着分量灯了。的。对，长按开机。好了，水滚了，可以营业了，然后摁一下它就关机。嘿，我的第二盒子了。这个跟这个还挺像的，双胞胎兄弟啊。水滚茶凉，你可以摊茶。第三个，哦，是谢谢光临。我们不说谢谢，多谢，多谢多谢，多谢高能，光临。真的我都不会。来，让你看。哦，这个都摇不动的，都没有声音的。方的是长方形，是封面款应该。当当，这是 Dimo 的茶餐厅。看，他还穿了你们广东标配人字拖。我靠，我这个要是隐藏，我求神拜佛。我觉得这不能是隐藏吧。鸡蛋仔，哇，这个也可爱。